再录了哈，这个开关呢、它其实管除了这个紧以外，还有管这个晃动。左右晃动。对，因为我上次在基隆就是有一个小姐，她这个晃得很厉害。现在呢有没有晃？这样子不会，她那个晃得真很厉害，结果我就帮她锁这个，那时候我没有注意到这一个，我就锁这个之后它就紧了。你如果整个松掉的话，你刚刚直接给它亏一样呢。来讲一起。它这一根刚好是卡在这边。他在管这些的，这个就是管这一个。这一个是它的关节。对对对。这边是它的关节。对对对，好 ，OK。